BiaPay 的全流程科普。1、为什么效率决定成败？币圈节奏快，机会窗口往往只有几分钟。你可能算对了方向，但因为资金转得太慢，眼睁睁看着利润溜走。我身边一个朋友就遇到过，他想在大饼回调时补仓，但资金从交易所提到银行卡又转回平台，足足等了2天。等到资金到位，价格已经翻上去了，白白错过低点。所以说，资金通道顺不顺，直接决定你能不能抓住机会。2、BiaPay 的定位，它不是单纯的钱包，也不是单纯的交易所，而是一个资金流动的中枢。你可以在币和法币之间实时兑换，你可以提现到钱包，你可以跨境转账，你还能把资金存在账户里，随时查看行情和资产。一句话，它帮你省掉多平台倒腾的麻烦，让效率最大化。3、科普核心功能拆解。1、即时兑换，支持 BTC、ETH、UST 等主流币，还支持港币、美元、欧元等法币，汇率实时透明，点一下就完成。优势：灵活调仓，不怕错失波动点。2、出入金，法币提现走合规通道，到账速度快，安全性高，充值同样顺畅 ，UST 直接进，随时兑换。优势：解决了币圈玩家最头疼的出金问题。3、转账，跨境转账几乎实时，不需要繁琐手续，对方收款体验和本地支付差不多。优势：省心，尤其适合有跨境需求的人。4、安全与合规，多重安全验证，交易全程加密，拥有多地牌照，美国 FinCEN MSB、新西兰 FSP、美国 SEC RIA。优势：资金在合规框架内，减少不确定性。4、实用小技巧，短线交易者建议先把仓位兑换成 UST 放在 BiaPay 账户，遇到机会随时切换。有跨境需求的，可以直接用转账功能，省去中间环节。风险管理：行情剧烈波动时，把资金切到稳币或法币，快速锁定收益。5、案例分享，我有一个小伙伴，完全是投资小白，平时只用支付软件买东西，后来跟我学着用 BiaPay， 第一次操作就完成了充值加兑换加提现。他惊讶地说，原来币圈资金操作也能这么简单。而对我来说，最深的体验是在一次急跌中，快速切换到稳币，保住了利润。如果走传统方式，可能就被市场收割了。6、结尾总结，很多人觉得币圈门槛高，其实问题不在于策略，而在于资金效率。BiaPay 就是一把钥匙，把复杂的资金操作简化成一键完成。无论你是新人还是老手，都能在这里找到效率感。在我看来，它不仅是一个工具，更像是币圈玩家的生命线。安全、快速、灵活，让资金真正做到随时自由流动。